湾总共确诊的都500多个人，怎么去找？一定要找国外嘛，对不对？疫苗并不是要打在生病的人的身上，它是在打在健康的人的身上。没有可能。那个治疗药物不干嘛？那个是奖补助会。你倒不对呀，哈！你倒回去刚才那个毒，你连那数据都不对。你看，你起码在看看。这是什么数据不对？让他在申请上的时候能够更顺畅。第二期的实验，第三期是都是要人体，对不对？对，那是我们这里临床试验当然是人体。第三期的人体是不是要人比较多，对不对？第三期我们现在是要求到1300，不过厂商都要做到，他们都愿意做到3000。台湾总共确诊的都500多个人，怎么去找？一定要找国外嘛，对不对？疫苗并不是要打在生病的人的身上，它是在打在健康的人的身上。没有可能。那个治疗药物不一样，治疗药物要给病人嘛。美国帮忙跟国外的找国外的一些。确诊的人来帮来打有没有可能？我疫苗就不是打给确诊的。哎、欸，你是塞车嘞！居然纾困预算2000亿，私房钱，我们的苏院长变了多少？52亿耶！你塞这台机，52亿，拜托52亿的，小数点你夸一下啦，什么亿啊？不要夸，不要夸，52亿。各10,000,000，不，一千亿，5亿2500，台湾千万，要5亿多了。说明你讨想做，哎、欸，阿、啊、你说明是，你的说明是监管部门说的。因应疫情变化，办理相关防治工作所需经费52亿8,361,500块、啊，那个是防治经费。还是52亿8，这边5亿2，你对干嘛、啊？那个是奖补助会。啊，你倒唔对呀，哈，目镜爱换一下。倒唔对呀，倒唔对。你咋突然一个图？你倒回去刚才那个图，你连那数字都唔对。你看，你这边在读个。这是什么数字唔对？对不起，好了，你这边在读个52亿8。好了，这个事后来扯，事后来扯。我一回到刚才那个图，我唔对，我紧啦。咱人总是会唔对，有当时啊倒唔对啦。你唔对，唔是讲唔对，来来，是你先讲。无你看嘛，哥。来来来，无你倒回去看嘛。我不要跟你讲，因为我很多题目要问。